大家好，这里是甜甜美食厨房。我也是今天才知道，把苹果放进油锅里炸一炸，出锅瞬间变成一道米其林的招牌菜。一位老师傅呢，就是靠这道菜在城里买了2套房，吃过的人都说好。那下面就一起来看看这个神奇的做法吧。首先，我们在大碗里面打入一颗正经的母鸡蛋，再加入1勺玉米淀粉，然后加入一点点的水，也可以少量多次加，根据面糊的情况而定。然后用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，搅拌至没有干淀粉为止，给它搅拌成这种粘稠拉丝状，像酸奶一样就可以了。先放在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苹果，用削皮器把皮去掉。苹果被誉为4大水果之首，主要是因为苹果的营养价值非常高。不是有句老话说得好吗？一天一个苹果，医生远离我。而现在也是冬季，天气很凉，导致很多朋友呢都不爱吃这种凉苹果。那么您不妨学学今天这个炸苹果，酸甜软绵，营养多，外酥里香，果味浓，特别的好吃。苹果去皮以后，再把苹果对半切开，1分为4，切成小一点的块儿。再把苹果核给它去掉，然后我们再从中间对半切开，切成小块。切好的苹果直接放到我们刚刚调好的面糊里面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让每一块苹果都裹上一层面糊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裹好之后呢，先放在一旁备用。再来准备一个盘子，往里面多倒一点面包糠，再把苹果放进来，让苹果均匀的裹上一层面包糠。面包糠也不用粘得太厚，薄薄的一层就可以。像这样一次全部做好，我们给它放在盘中备用。然后我们把锅烧热，多倒一点食用油，把油温烧至6成热，油温不要太低，可以用筷子试一下。然后再把苹果加进来，要开小火慢慢的炸，火力不要太大了，要不然容易糊。刚下锅的时候不要去动它，等表面定型了，再用筷子轻轻的翻动，让它受热均匀，一直炸至苹果等全部都飘上来了，看起来表面也是金黄酥脆的，大概炸1分钟左右。像这样看起来表面金黄酥脆，碰香碰香的，控油给它捞出来。我们给它装入盘中就可以开吃了。来看一下，这样炸出来的苹果，表面看起来金灿灿的，看起来就非常的诱人，有食欲。它的表皮吃起来焦香酥脆，内里口感是酸甜可口，苹果的香甜和鸡蛋液的鲜香，这个搭配简直是太完美了，既营养又美味。虽然是油炸的，但是它一点都不吸油。好了，如果您喜欢，就用您发财的手给我点个赞吧，万分感谢。